世界不停催我跑，好像慢一点就会输掉。排名追踪每个目标，都说越多才越好。我也试过不睡觉，把明天提早消耗，却在深夜问自己，这样真的比较重要。一笔就路轻声说，快乐不是往上叠，不是比较，不是拥有，不是被谁看见。一餐饭一张床，身体没有疼痛，一颗心没有恐惧，就已经足够。原来快乐不必那么多，不是越慢就越自由。当欲望慢慢退后，心才开始能呼吸。一笔旧路提醒我，幸福不是刺激，而是平静。